去要贴齿轮的这个部分哦，要更好玩了哦。前面画完了没？要赶快，要赶快。后面这个更关键哦。好，老师可能要先切过来了哈，来先切过来让大家看一下。下一步呢？下一步我们要把这个齿条把它贴进来哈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放置这个 RAM 这个齿条的部分，好，齿条放进来。那齿条在贴的过程里面，我就可以暂时把这个盖子先把它可见性关掉，好，盖子先可见性关掉，然后做一个动作，我可以先做一个旋转，好，旋转到大致上的位置，然后做一个约束。我很明确知道说这个面跟这个面呢是贴齐的，而且都是同一个面，所以我都用齐平的方式。好，所以这个面跟这个面齐平，好，齐平，套用。那我要量一下，量测一下，检测这个面跟这个面这个宽度，检测一下这个面跟这个点好了，这个距离是 19.025， 好，那这个呢，检测一下这个的宽度 19.05， 好，所以你可以发现什么？这个零件设计有问题，对不对？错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有时候反而是你厉害，可以找到人家的问题。抓 bug 的人是最厉害的，设计很容易，我画了就对了，画出去对啊错没关系啊，对不对？可是最厉害的人是抓到 bug， 不过没关系，我们先假定它是 OK 的哈。真的不行，你如果还有意见没关系，我们来做这个动作。这是多少？距离是这个 19.025， 对不对？其实它应该是多少？它应该多少？同学认为它应该多少？对，很有概念。你要比那个略小一点点，差2条半。在滑行的过程，差2条半是一个叫做间隙，有一点点的间隙配合这样子，滑动配合的意思。2条半而已啊，是差不多哈。因为你中间还有什么？还有油膜，齿轮的油膜，那个油膜刚刚好，就是一个滑动配合。所以我们干脆把这个弄成19。那我们量测一下，检验，距离是因为它是 0.75 寸，好，它是英寸的方式，所以变成英制跟公制搞在一起才有这个问题。好，那我们先不管它好了，好，英制公制搞在一起了，好，我们先第二个动作，一样是约束，贴合这个面跟这个面贴合，套用，然后呢就变成这样子。好，那同学看一下哦。既然是这样子，我把这个 upper frame 可见性关掉，这个齿轮怎么样？这齿轮就坏掉了，啊，一个转一个弄，大家撞来撞去，对不对？还有这个也会，这个呢撞到它贯穿过去，对不对？不能耐死啊，这个不能耐死，这个要怎么办？这要怎么办？换新机，会变手榴弹哦，新机是手榴弹哦，不可以。来，这个怎么办？好，有一个老师先告诉你们好了，这一件跟这一件2个可以设定接触级 contact， 他们2个只要有碰到，好，就要计算，对不对？这边有一个地方，同学注意一下，管理这边，
工具这里哈，注意听哈，你可以做笔记。工具这里有个文件设定值哈，这个文件呢，我在塑形这个地方，好，塑形这边有一个交互接触的设定，把它接触级的部分做计算，让软体一直帮你计算。你设定哪几个零件是要注意的，不能撞到。你设定，那你设定的哈，把这个打勾，只有设定为接触级的零件才计算，不要全部零件计算，那个它会受不了，软体会受不了。哈，好，确定了，我把这个零件选它，在这里对不对？按右键有一个叫做接触级，有没有看到？把它设定接触级，把这个零件呢也设定接触级，然后呢，你看，嘣，过不去了。过不去了，你看过不去，它不让我过去了，为什么？因为软体一直在算，只要是这两个有干涉，它就不让你动了，啊，是这个意思。所以第一个是把文件的设定仅接触级，只有设定接触级的地方来计算，然后把这两个零件比较重要的几个零件设定接触级，这样子。好，这个等一下可以做。那等一下我们再来处理这个跟这个的动作。所以同学现在先把这个 RAM。把这个 RAM 呢，把它加入，然后跟这个 upper frame 做一个贴合跟贴合2次的贴合的动作，让它先这个，然后接触级先设定，同学先做到这个地方，然后还没做完的同学前面也继续做，做完的同学呢，我们12点20分，然后继续下一阶段。好，那已经做完的同学可以起来帮忙或起来动一动。来，我们看一下这里。接下来我们要做齿轮跟齿条的运动，好，运动。好，既然要做齿轮齿条运动，我们要把这个先可见性先关掉，这个也先关掉，这个也先关掉，剩下这个，好，这个齿轮齿条的关系，好，齿轮齿条的关系，好，这个有点瑕疵，好，没有完全接好，好，没关系，先暂时这样子。那齿轮齿条的动作呢？我们看一下讲义这边哈，讲义这边接着呢要带大家去做齿轮齿条部分。那这个部分的运作，等一下我们再来看哈。齿轮条它是一个旋转加直线的，也就是它是运动关系哈，运动关系。那比例是多少呢？我们看一下，老师这边有帮大家算一下哈，因为它是音质的，算起来很复杂，直接是79.81哈，就是。这个旋转面转的时候，这个线性移动的距离是多少？好，这意思好，你要选这个面跟什么？它的方向，好，方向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里。那记得哈，旋转面是这个面，好，这个面，因为这个面跟这个面不一样，转一圈跑的距离哈。好，我们这边就做一个叫做约束，用移动的关系，它是旋转变直线，旋转变直线，旋转变直线，好，选这个，好，选这个旋转变成直线，这条线，好，那它是79.81的距离，也就是周长的意思。好，套用，我们看一下。好，这个方向是错的，有没有？方向相反哈，往度回去，好，把它旋转，选它，按右键，编辑，方向相反就改成选这个，好，确定，有没有？好，那我们再看看它跑的对不对？来，这样子，没有？啊，这个是代表这个圆周，这个圆周的周长是79.81，懂不懂意思？它转一圈，它走79.81这个意思。所以你要选择什么？这个圆周，你选择这个面。第二个选择这条线，线是什么？直线的方向。好，选直线的方向，也就是选择这条线。好，选择这条线，或者是选择这个面都没关系，但是选择这个线也可以。选择这个面就是法线方向，懂不懂意思？好。所以接着同学把
这两个齿轮齿条，第一个先做一个基本的定位，定位在哪里？定位到这个地方，大致先对齐一下，好，这个要大致对齐一下，然后再来就可以做这个动作了，好，做约束、运动、旋转变直线，然后这样转、这样跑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个方式，那同学来做这一段，好，这一段来。